今天笔者来到姬章乡校，姬章乡校位于福山广义市姬章郡姬章邑校里59的位置。1996年5月25日被指定为福山纪念物第39号。姬章乡校始于1617年广海经九年由姬章县汝林门建成，包括大成殿在内，还有深三门、明龙堂、东斋、西斋、奉化楼及新门等七栋建筑，总面积共4222平方米。入口处的西新门是双拍顶的三间建筑，奉化楼是八角屋顶，正面三间、侧面两间的两层建筑，明龙堂正面三间、侧面两间。大成殿正面三间，侧面两间，供奉着孔子为中心的五圣、宋藻、四贤和韩国十八先贤共27位牌位。每年阴历和二月的八月举行两次试点仪式。